我们来解这个不等式。好，这个不等式怎么解哈？我把 x 收集起来，这个2比较大，我把它移过来，把常数移过来，常数就是三分之四，然后这里有个五分之一，移过来变负的，负的五分之一，这大于多少呢？二啊哈，减掉五分之二，那这三分之一移过来变减的，减掉三分之一 x。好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是十五分之三十，减掉五三十五嘛，乘以三，三等于六，减掉多少？减掉五了。啊，所以这个是等于多少呢？十五分之多少？三十减十一等于十九，十九。那这多少？这个是十五分之二十减三，这个是等于十五分之十七啊。那十五跟十五可以约掉，所以 x 哈，所以两边除以十九，所以这个是十九分之十七大 x， 也就是说哈 ，x 它是小于多少呢？十九分之十七，所以 x 小于十九分之十七。